经常去钓万斤大鱼的钓鱼佬都知道，无非就是想体验一下与大鱼较量的手感。而这几个钓鱼佬在海边钓金鱼，用上螺纹钢和航母阻拦索，再使出几招翔鱼18钓，谈到金鱼彻底发狂。曾老，我们顶不住了。可笑，没了那老家伙，你们凭什么能将我钓上去？太极钓法，这钓鱼佬由于能力倒是不错，可惜你没能力将我钓上去。有4个钓鱼圣人辅助着，曾老也钓不上来嘛。可惜曾老不会太极钓法的最后一段呀。我看你能坚持多久。曾老，乾坤大挪鱼，太极钓法，太极生两仪，两仪生4象，4象生8卦。8卦定乾坤。快，交给你们了！乾坤大挪鱼，哦哟，这就是太极钓法哦，这么猛的哦！曾老这家伙钓鲲的时候咋不用上这招，藏在这里啊？金鱼那家伙回来没有？被钓上去了。怎么可能？难道那钓鱼佬还活着吗？他都活了多少岁月了？岸上那些生物的寿命没那么长吧？或许不是那个钓鱼佬钓上去的呢。这片海域只有那一个钓鱼佬有这等实力，并不是。我看鲸鱼那货是被好几个钓鱼佬一起钓上去的。你所说的那个钓鱼佬，恐怕早已不在。当真，亲眼所见。不管了，这片海域资源太好了，冒再大的风险我也要进去好好吃一顿。终于解决掉这个大家伙了。以前姜老他老人家教训过这个大家伙，后来念在他长出灵智不易，便放回海中还他自由。可这大家伙不但不安分，反而蹬鼻子上脸，这次说什么也要炖了他。不行了，为了钓这大家伙，我都吐了好几斤血了，至少得休息上个1年半载的，不能钓鱼了。各位尽力了，回去后我好好。刀旗石斑鱼。这又是什么鱼啊？好难受啊！怎么偏偏是这个时候啊？果然不是那个钓鱼佬，这次我看谁能拦我，我要敞开了吃。石斑，你这家伙自己不敢进来，偷偷摸摸的跟着我是吧？我正好路过，发现你居然敢踏入这片海域，心想你是真不怕那个钓鱼佬啊！原来你早知道了。既然你也来了，那就不必多说，你要哪片海域的鱼群？东边的。心急的家伙，蓝王鲨。曾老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同时出现2条这种大家伙，谁让我接下这份责任？身为钓鱼佬，只能拼了这条老命了。这里以后是我的领地，真当我不存在是吗？石斑帮我。怎么回事？水下发生什么了？河螺鱼，你这大家伙终于出现了。河螺野鱼，想不到这家伙竟然被放到海边了。哦哟，朋友钓梦寐以求的鱼哦。曾老，那条大家伙又是什么鱼啊？他们好像打起来了。姜老曾经将它放养在此处，就是为了镇压那些异鱼，但这段时间一直不见它的踪影，我还以为那家伙跑路了呢。来吧，想不到身为钓鱼佬，在有生之年居然能跟一条鱼合作。
来吧，你个傻子！该死，吃到钓鱼佬的钩了！你就慢慢跟钓鱼佬玩吧，我先收拾你个家伙。断竿喽！咋了？大盘完这个黑坑后，回去自己也开个鱼塘，养点小鱼，旁边盖个房子，等老了想钓鱼，随时就能钓哦。不错的想法。将红鲤鱼与绿鲤鱼放出来，给他们钓吧，不管什么代价，都要这两小子交出祥鱼18钓第16的东西。已经放出来了，看好戏吧。你要吃哪个？我随意。来了。钓鱼佬在一个荒废了50年的水库当中，竟钓上一条千金大白条，引得世界各地富豪前来收购。这白条8000万我要了，我出9000万，1个亿我出1个月。这个水库当真有你们所说的千斤大白条吗？我们之前在这水库都钓上来4条几百斤的巨物了，但千斤白条至始至终都没露过面。那是你们没用对饵料，钓白条得用鸡粪打窝，而饵料必须比窝料更加猛，得是那种黑色还带点粘稠的。我去，这味道比我的祖传饵料还要猛啊！没有白条能拒绝我这饵料，等着看吧。一群臭鱼烂虾，我不管你们在其他地方是怎么看待我们白条的，但这个水库由我白条说了算。你们若是敢吃我的同族，是，白条大哥，你看我好不容易才长到30斤，能不能放一条生路？弱肉强食，哪都一样。这个味道难道是？得救了！想不到这个水库居然有这么大一只白条，以我们的体型到哪里都是一方霸主，偏偏来到这个水库，真是倒霉。表哥，你看哦，窝里冒水泡了哦。莫非真有千斤白条不成？下竿！这东西竟如此之香，在这水库100余年也不曾见过。这个从水上来的东西，竟然还要香些许。忍不住了。哦哟，表哥，黑漂了哦，还不提杆哦？不急，钓具物得沉住气，等浮漂再次浮上来，就是提竿之时，就是现在。奇怪，这什么东西在动？我去，这力道，难不成真是千斤白条？表哥需要帮忙吗喽？在边上看好就行。一个人就能把螺纹钢都掰弯？表，你们家族天生蛮力的吗？嘿，还真是奇怪了，什么东西一直把我往上拽？怎么又不动了？我去，加油啊，表哥！不行了，千斤大白条果然还是太勉强了。哦哟，表哥，快放手了喂！放手，呵呵，看来你还不是资深钓鱼佬啊！在我们钓鱼佬脑子里，放手2字早已经遗忘掉了。内伤都出来，再这么下去你会没命的。实在不行，我们用新能源鱼竿吧，正好我也带来了。你当我是什么东西？把那玩意给我扔了，马上给我扔了！身为钓鱼佬，见带这种东西，简直是耻辱。我算是明白了，原来是消失已久的钓鱼佬，难怪之前我白条家族的同胞莫名消失了不少，敢来我的水库钓鱼，你们好大的胆子！哦哟，表哥，我来帮你喽。不用，你表哥我游走世界各地，依靠一个绝招，目前还没有我钓不起来的鱼。给我看好了，表弟，这招很帅。这个姿势难道是？没错，传说中的祥鱼18钓第9钓。富贵把我们大家召集过来，就为了看这几个钓鱼佬钓鱼吗？没错，但你们可知他们所钓的是什么鱼吗？看这几个家伙的身板，估计只能钓一些几十斤的小货物吧。前不久，我可是从邓大师那收购了一条100斤黄金大板鲫呢，改天给你们养眼。100斤黄金大板鲫确实少见，不过我听说富贵有一条400斤的，而且连鱼鳞都是金子做的。不可能，400斤的黄金大板鲫谁能钓上来？他所言不假，我确实有一条400斤大板鲫，不过这都不算什么。这几个钓鱼佬目前所钓的鱼乃是千斤大白条。什么千斤大白条？这怎么可能？哦哟，表哥好帅哦！
祥鱼18钓第9钓，齐天大钓法。提出判数，小小钓牢给我跪下！什么？千斤白条拿捏了！我去，还真的是千斤大白条。这个钓鱼佬太厉害了吧！目前来看，他的钓法和技术似乎能跟钓鱼大师并肩一个级别了。这种人要是能拉拢过来，以后要钓什么鱼都不在话下了。刘管家，马上给我准备飞机，一定要快！罗老板，你不是一直想要金须青鱼吗？这几个钓鱼佬或许能帮你找到那条鱼。富贵认识这么好的钓鱼佬，居然不早点介绍过来，看来老罗在你心里交情不够深啊！罗老板开玩笑了，我也是刚认识他们。什么声音哦这？这白条8000万我要了，我出9000万，1个亿我出1个亿。注意看，荒废了50年的水库，竟变异出一条400斤黄金大板鲫和一条500斤鲤鱼王，引得富豪出价600万寻求此鱼。为此，这3名钓鱼佬用上了螺纹钢筋和航母阻拦索来与水库的巨物较量。盘他，必须盘他！区黄金大板鲫竟如此嚣张！哦哟表，用不着这么火大的哦。钓鱼就不能惯着他们。鲤鱼王，这3个钓鱼佬用的饵料很明显是来钓我的，你来凑什么热闹？这3名钓鱼佬把我鲤鱼族的红鲤鱼与绿鲤鱼给钓走了，此仇我非报不可，你阻止不了我的。如果是这样，那同为一个水库的鱼，我有义务帮你报此仇。来吧，让钓鱼佬们知道，这个水库的鱼群是他们惹不起的存在。钓需要帮忙吗？我去，连阿表都钓不上来的巨物，这个黄金大板鲫到底有多大啊？这届的钓鱼佬实力如何？有点东西，但不多。气死我喽！这黄金大板鲫好机灵哦，你杆子要被偷走了哦。祥鱼18钓，飞天无极钓。飞天无极钓都无法钓上来，这黄金大板鲫这么猛的吗？怎么办哦？我不会游泳的哦。不对不对，咱们搞错了，下面不只有那条黄金大板鲫，还有一条巨大无比的鲤鱼。难道是老板说的那条鲤鱼王吗？想不到水库5大便鱼出动了2条来对付我们。可恶，让他给逃了。放心，他们不会善罢甘休的。阿表们怎么办哦？跟他们干！区鲤鱼王和黄金大板鲫必须拿捏。是时候让我的24缸豪华战车登场了。你拖拉机不是打窝了吗？这台24缸又是哪冒出来的？我拿200万又重新组装了一台24缸大马力，这次绝不失手。什么200万搞这么个破烂回来？放心啦，这次我组装的拖拉机绝对亮瞎你的眼睛。只要大鱼一吃钩，你们就把杆子放上来，我直接最大马力飞他们上来。就最后一个钩了，若是这次钓鱼佬还不落水，你该怎么报仇？我有一方法将计就计。什么意思？我们每次吃钩，钓鱼佬就发疯似的用力将我们往上拽，这次你就顺着他们，然后一跃上水面，再发力游回水下。只要让钓鱼佬看到你金鱼鳞，以他们的贪婪心，不可能再放手。到了水下，我再发力配合你，将他们彻底拖下水。那就来吧。来了来了，快放上来！鲤鱼王，你个骚老头骗我！哦哟，这黄金大板鲫的鱼鳞都是金子的哦。奇怪，为何黄金大板鲫还不回来？他回不来的。
经常钓万斤大鱼的钓鱼佬都知道，哪怕用上螺纹钢和航母阻拦所做的鱼竿，也存在爆竿的风险。而这位钓鱼佬竟然徒手钓上来2条万斤趴地，富豪马上出15亿收购，但下一秒，1条2万斤吞天鲤鱼跃出水面，直接吓得钓鱼佬们汗流浃背。什么吞天鲤鱼？那种可怕的变异鱼怎么会出现在我的大坝当中？这种鱼生长速度极为可怕，只要它存在的水域，生态系统定会受到不可逆的损伤。干来，必须马上盘它上来。对呀，吞天鲤鱼吃多少长多少。各位钓鱼佬，再次麻烦你们了。这条万斤趴地虎还怪好吃的呢，不过我看岸上还有2条万斤趴地虎，真想再次跃出水面将其吃掉。所谓钓鲤鱼，还得用我的祖传饵料牛粪煮玉米，哪怕是万斤鲤鱼也拒绝不了。你这个人才，抛竿！这条吞天鲤估计已经长到2万斤了。嘿嘿，跟表哥钓鱼就既有安全感哦。表哥，你不用螺纹钢吗？不用，你那种杆子只能钓1万斤左右的。这是玉米的味道，想不到这水域竟有如此之香的食物，这个味道我生平怕是都不会遗忘。不过钓鱼佬们，你们这不明摆着冲我来的吗？哦哟，水面就冒大泡了不？看吧，哥的饵料厉害不厉害？做好战斗准备，一起盘它。用这么好的食物来诱惑我，不过再好的食物哪有你们美味，对吧，钓鱼佬们？我的妈耶，这鱼的拉力够狠哦，那就让你尝尝断竿的招式吧。翔鱼18钓回手掏。难怪叫吞天鲤鱼，我也得认真了。翔鱼18钓，打鱼棒法。嘿嘿，加油哦，阿表们！哦哟，这鱼好猛哦，撑不住了不？表哥，救命啊！我打不动了。翔鱼18钓，老汉踩单车。就这点拉力，当我是千斤小鱼苗吗？哦哟，拉力太强了不？统统给我下水打窝吧！你们这些打龟的。搞什么？这鱼又那么难钓吗？表哥、阿表、博长，我马上来救你们。飞天无极钓，这也行？你们3个实在太强了，这种场面一辈子难得一见啊！表哥，咱3个好帅哦！哼，这吞天鲤鱼真以为那么容易拿捏我们吗？不要大意，慢慢盘它。奇怪，明明将钓鱼佬们都拖下水了，为何还能回到岸上？既然如此，嘿嘿，溜它几个小时哦。表弟，完了，这下完了！还敢下水跟我较量，谁给你的胆子？把我表弟还给我！翔鱼18钓，打鱼棒法。我实在受够了，钓鱼佬就是凡人。别以为能从我手中逃掉！还在拉杆，不见黄河不死心，对吗？钓鱼佬也真是的，真以为你有实力将我钓上去吗？没时间跟你耗下去了。这一招可钓巨鲲，这股气息是？没意思。难道是翔鱼18钓当中失传已久的第16钓？翔鱼18钓，第16钓，一钓开天门。太
太帅了！不过这一招看似简单朴实无华，实则非常困难，得学会运气之人方能使出。其奥秘在于将全身力量汇聚手上，而后甩出那惊人一杆，但代价非常大，一般是绝境之时才会使用。我说过，你不可能从我手中逃掉。完了完了，怎么会这样？这下吞天鲤鱼吃了2条万斤趴地虎，怎么说也有个4万斤往上了。阿表们，大不了再来一次。兄弟，你不能再用这一招了，若是再使出来，你会陨落在此。可是我表弟还在他肚子里啊！我有一计，你相信我吗？什么？神明之手。经常钓万斤大鱼的钓鱼佬都知道，螺纹钢和航母阻拦索才算入门级鱼竿。而这位钓鱼佬为了找到传说中的龙形锦鲤，只身来到昆仑山上钓鱼。下一秒，一条万斤龙头罗非鱼跃出水面返校。身为钓鱼佬的他，又会怎么做呢？龙头罗非，想不到这种100年难得一见的鱼会出现在昆仑山脉。近期为何会出现这么多钓鱼佬？都吃了好几个了，没想到还有赶来垂钓的钓鱼佬。不过是来投喂我们的钓鱼佬罢了。什么钓鱼佬？应该叫空军佬。找不到龙形锦鲤，钓个龙头罗非回去给阿表补补身子也不错。不过目测这罗非3万斤左右，对于我来说还是有点难度的。不管了，抛竿。见过我这庞大的体型还敢钓我？钓鱼佬，你勇气可嘉。来鱼了！不会吧，这力道，难道刚抛竿就是那条龙头罗非吃钩了吗？这昆仑山淡水鱼的力气，竟比海边那些变异鱼还要强。翔鱼18钓第15钓，回影之手。这钓鱼佬多多少少算有点东西啊！之前被我吃掉的那10多个钓鱼佬，他们加起来才能敌得过你一人。不过仅此而已了。不对劲，好快的速度，线杯马上要清空了。不行不行，为了阿表，我跟你拼了！怎么回事？都拉了这么远的距离，钓鱼佬为何还能挣扎？你们2个上去看看情况。我的妈呀！怎么还有2个大家伙？完蛋了完蛋了！放手也不是，被这鱼拉着跑也不是，这局该怎么破？都溜了他3个小时了，这万斤大鱼的力气丝毫没有被减弱啊！累死我了！钓鱼佬怎么还不肯放弃？不管了，楚哥，一直都在。嘿嘿，怎么盘他哦？没力气跟你们这些钓鱼佬耗下去了。就是现在，一起发力！不行不行，普林快救我！我也自身难保啊！万斤牛头草鱼，拿捏！牛头草鱼，敢撞我，说盘洗你就盘洗你哦！那边3个家伙居然把牛头草鱼钓上来了，咱们也不能落后啊！来吧，这双刺土灵鱼应该也被我们消耗的差不多了。那边2个钓友也上鱼了啊！是啊，他们看起来挺强的。快看那边哦，有个人在轻功水上漂哦。不管了，一钓开天门。不好的预感。那家伙是谁啊？居然这么厉害！他钓的那条估计是3万斤的龙头罗非。
那是龙形锦鲤吗？龙形锦鲤终于出现了吗？一口就把3万斤龙头罗非给吃了，这家伙究竟大到什么程度？该死的家伙，你终于出现了吗？终于出现了吗？这一片的钓鱼佬似乎都蠢蠢欲动了呢。不过这龙形锦鲤非我莫属。这位钓友，你都这样了还来钓鱼，属实奇才啊！我怎么瞅你有点眼熟？你认识他吗？原来是你啊！我听说过你10万斤鲨鱼都能钓起来的钓鱼佬，虽然之前还跟你有过节，不过那都是之前的事情了。现在的你不过是坐在轮椅上的废物罢了。他怎么不说话？哟，居然上鱼了，需要帮忙吗？只有头能动，如果这样也能钓到鱼，我当场把这鱼竿奉上。嘿嘿，这也行。不过是10斤小鲤鱼而已，有什么好嘚瑟的？少于1000斤的鱼我都瞧不上。能钓鱼就行了哦，开心就好，没必要去比较那些有的没的。别管他，我们去那边钓。嘿嘿，抛出信心满满的一竿。我的妈呀！刚抛竿就上大鱼了，这条至少5000斤。阿表，等我，龙形锦鲤我已经找到了，不管有多艰难，我一定会帮你钓上来。经常去钓万斤大鱼的钓鱼佬都知道，螺纹钢外加航母阻拦索也会存在爆竿的风险。而这3位钓鱼佬去参加了3年1度的全球钓鱼大赛，在比赛上，他们用出了响鱼18钓盘抽几千条大鱼。累死我了！今天少说也抽了1000条鱼吧？不知道明天的比赛会是什么规则？你不练了独孤九钓吗？拿出来我看看哦。今天实在不想钓鱼了呀。我看比赛场地那边有个鱼塘，养了一些万斤的小青鱼，过去展示两手。万斤青鱼可以去搞一下。别被主办方发现了，说不定会取消我们的参赛资格。甩2竿没事的。看到没有，比赛的鱼就是报道。来了！独孤九钓了喂！独孤九钓第1钓，铁臀加脑门。嘿嘿。这就是独孤九钓没？发扬巅峰哦你！对啊。咋不上鱼呢？我只会前3钓，控鱼用的啊！你看，万斤大鱼拉不动我丝毫。为何我拽不动钓鱼佬分毫？有个屁用哦！你不懂这钓法的可怕之处，用上这招钓法，我能跟这条大鱼耗一整天。直接飞上来哦，还以为多厉害的钓法呢。乾坤大挪鱼，乾坤大挪鱼，还有我的独孤九钓，这3个钓鱼佬，想必就是那2个家伙口中所说的表弟了。哼，给我等着吧。全球钓鱼大赛第2轮比赛正式开始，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看看今年钓鱼佬给我们带来什么惊喜吧。怎么了？一脸愁容。这次的规则有点难搞啊。说来听听。给你读下规则。比鱼的大小只能钓1条，且脱钩即淘汰，每个人只有1次中鱼的机会。钓巨物吗？这不是我们的优势吗？但是我们被分配到1号鱼塘，这个鱼塘的钓鱼佬每个都是大神来的。你在56号钓位，而表在57号钓位。怕个毛哦！钓巨物最拿手了哦。比赛正式开始了，可以看到4号鱼塘的6段鲈鱼大师拎上大ขา钩，这是准备钓10万斤以上的大鱼啊！姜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。我一直在追寻这个境界。什么？10段鲈正大师居然口中谢谢，这是打算放弃比赛了吗？那老家伙似乎对自己的钓法很有信心，心比天高，自寻死路。可以看到杰瑞米瓦德的2名弟子都换上大ขา钩，1号鱼塘的竞争相当激烈。我的妈！隔壁的钓友硬飞10万斤大鱼啊！10万斤大鱼在这个黑坑可突围不了下一轮。哟你个老外，有本事你也飞1条上来我看看。你好像不认识我是谁呀？你谁啊？不好意思，我上鱼了。告诉你吧，我乃杰瑞米瓦德的首席大弟子，说中文的朋友他们都叫我黑旋风狗蛋。哦哟，直飞20万斤大鱼哦！
这老外力量是真的大。哦哟，感觉这1号鱼塘的人都上鱼了哦。不愧是2位冠军候选人，能支配20万斤大鱼，力量确实名不虚传。哼，那边的老家伙还没上鱼呢，钓鱼都不用鱼钩，这不是赤裸裸的自大吗？就你了，他好像行动。惹哪头？时间不多了，他这只是气急败坏、手足无措的表现，你逃不掉的。什么？邓大师好像中鱼了，他都蒙上鱼钩，这究竟是如何做的？居然是25万斤的大螃皮，不愧是邓大师。屌，今天怎么回事？我的祖传饵料好像不起作用了。哦哟，时间不多了哦。钓鱼佬都纷纷上鱼了，但场上依旧还有许多人口都没有鱼下。当下堪称本届最大的黑马毛鱼战队竟然同时上鱼了，果然看口都是毛上来的。来了！哦哟，表怎么样哦？好大！这位年轻小伙子看来也上鱼了呀，不过他是1号鱼塘，这里起码要钓15万斤以上才能晋级呀。单看他表情和鱼竿的弯曲程度，这条鱼应该不少于20万斤吧？他该怎么办呢？哦哟，表，全世界在看着你哦。看他吃力的样子，应该尽力。如果钓不上来这条大鱼，恐怕将成为他一生的遗憾。乾坤大挪鱼。居然是乾坤大挪鱼！